大家好，欢迎来到代码魔术师的课堂。今天我们看一道中等难度的题，也是找到在一个数组中的最高点。那么我们先看一下题吧。题目是第162道 ，Find the peak element。讲的是什么呢？给你一个数组，这个数组中呢，相邻的两个元素是不会相等的，说明什么呢？说明它要么是升，要么是降。然后呢，让你返回一个，怎么说呢？一个元素它比左边和右边都大，相当于一个山峰，然后返回它的下标。然后呢，这个数组可能有好多个山峰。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你返回一个就行了。然后我们可以假设数组的怎么说呢？第一个元素前边的一个元素或者是数组的最后一个元素的后边一个元素都是负无穷大。打个比方，比如说我们的数组是1231，那么返回的就是3。3这个数字的下标也就是012。那我们看一下这个题呢，大眼一看，以前的话不是讲过一道吗？讲的是哪个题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讲的是这道题，是第852道，是一道简单的题。怎么在一个数组中找到它的顶点？那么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要求是这个数组的长度是大于等于3的，而我们今天看到的题是没有长度限制的，说明什么？如果这个数组，比如说它就一个1，那你就要返回它的 index 就是0。如果这个数组只有2个元素，那么你根据哪个元素高就返回哪个元素。我们可以怎么说呢？用一个算法就解决这两个问题。那么我们看一下，下面就开始我们精彩绝伦的分析。这里呢，我简单的改了一下以前的 PPT， 就可以实现一个算法 E12 鸟解决2个问题。为什么呢？我们可以看以前的分析，我们简单回顾一下，也就是怎么求这个顶点呢？我们让左边的指向开头，右边的指向最后。然后呢，如果我们这个 mid 恰好是这个顶点，那它会出现什么情况呢？它会比左边的大，也就是它大于 mid 减1。然后呢 mid 它又比右边的值也大，它会大于 mid 加1的值。那么我们就直接返回 mid。那我们看一下，如果假设它是大于 mid 减1，而小于 mid 加1，说明它是在上升的这一段上。那我们怎么办？我们把 left 移到 mid 的位置，然后呢再进行2分查找，这样查找下去，找到顶点的时间复杂度就是 log n。这里边他也说了 ，Your solution should be in a logarithmic complexity， 就是你的算法的时间复杂度应该跑到 log 以内，那么一看就是2分法。哎呀，我的英语不说又改，最近也在一直练英语，所以以后尽量怎么说呢？中英混着用吧。那么面试大公司的话，还是以英语为主；如果在国内的话，中文。但是呢，建议有能力的也是一定要学好英语。这样的话，进外企啊，或者是你去读外文文档啊，都是比较方便。好了，又扯远了，我们继续分析。那我们可以变成什么呢？假设我们这个题，我们的数组里有多个山峰，我们还能不能这样做呢？答案是可以的。那我们还可以简化一下吗？答案也是可以的。我们怎么简化呢？假设我们这个找到 mid 以后，那么只有2种情况，你要么把 left 移到 mid， 要么就把 right 移到 mid。那怎么判断2种情况呢？我们发现，如果 mid 它是大于 mid 减1，或者你用 mid 小于 mid 加1，你只用判断一次，就是你判断它是个上升趋势，你就把 left 移到 mid 的位置。
然后呢，下边你直接 else 就让 right 移到 mid 的位置就行了。那么根据最后的，这就是要修改之后的代码。那么最后判断呢，我们的左右指针肯定指向两个相邻的元素。那么到底哪个元素是顶点呢？我们直接判断，当然是哪个元素的值大，所以说哪个元素就是顶点。所以如果 left 的值大于 right， 那就返回 left。如果它的值小于 right， 那么就返回 right。下面废话不多说，我们开始写一下代码。那么我重新怎么说呢？用852道这道题，我把代码改一改，然后咱直接秒杀。我们首先找到第852道题，然后把这个题改一下。我们可以看一下，然后左边让它等于0，右边等于lens 减1。为什么原来这道题可以等于 lens 呢？因为你发现852道题，它给你的条件是它数组中的元素个数大于等于3，所以你不用考虑数组是1或者是它是2个的情况。而这道题要考虑，我们的目的呢是一石二鸟，一个模板解决2个问题。我们看一下二分法模板不动，然后如果找到的话就返回，如果没找到的话，我们只需要判断一次。它是在上升的区间，然后我们让 left 等于 mid， 如果不是的话，就是 right 等于 mid， 然后最后返回的呢是根据 right 和 mid 的值，如果 left 的大于 mid 的值就返回 left， 否则就返回 right。然后这就是我们852道题。我们复制、粘贴、提交。当然了，我肯定试过了。大家可以看一下，为什么不行呢？因为这道题的给定的这个数组的参数是 a， 所以说呢，我们要把这个给定的参数换成 a， 然后复制。粘贴，提交。打个响指，跑得好慢呢。大家可以看一下，100%通过。当然了，这是肯定没有问题的。那么我们直接看一下。我把这个题还原过来，然后我把这个代码复制，然后粘贴到今天的题目中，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能不能秒杀今天的题目。那么就是直接我什么都没有做，直接粘贴，然后提交。大家可以看一下，我已经用 Kotlin 试验过了，它肯定能成功的。所以说呢，经过精彩的分析，我们就实现了一石二鸟，用一个模板解决了怎么说呢，在一个有规律的数组中找到它的顶点。所以说，如果大家认真的准备面试，一定要理解每一道题的含义，每一道题是具体的考察点是什么，然后根据模板记住这道题的解题思路，然后以后遇到相似的题我们应该怎么做，然后就把原来的模板拿出来，稍微改一下边界条件，或者是直接套用上就能用。这样的话，在面试中就会占得先机。好，谢谢大家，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拜拜。